个非常非常有气质的珍珠扣上衣，然后珍珠是可以打开的。那当然呢，也是我们的拉德系列跟基础色，我觉得这就是大家最喜欢的。我们可以打开来当上衣，可以打开来当小外，扣子是扁的珍珠扣，它是木耳边，然后它可以当上衣，又可以当成我们的小外套。我觉得它最大的特色就是第一个，它是棒束有的螺纹，所以呢穿下去很有扎实感，但不会紧勒， S M L 菜楼都可以穿。第二件事情我要给你看珍珠扣，整个排扣都是，然后可以把它打开，然后呢这里的木耳边，这里的木耳边，这里的木耳边完全是双机车线，弹性这么好，你看棒束拉开它没有任何的空洞，然后你看拉开没有任何一点空隙感，然后它的那个夹口啊都很舒服。那我们把三个外套搭成三种不同的穿搭，那上次你就把它打开来当外套，我是全扎当上衣，宝妮是半扎，真的是带比较黄调的，对，有点像土黄色姜黄色系的感觉，这种颜色呢其实很适合黄肌的女生，穿上去会直接让你这个胸前这一块超级变大嫩肌的感觉，然后肩线的地方是合肩的，所以它可以穿的稍微正式感一点点，弹性又非常好，所以呢大胸女孩也不用担心爆扣问题，因为空间感非常的够。它的扣子超可爱，它是那种比较特殊的那种，有点像是宝石扣，对，然后是那种珍珠光的，然后我现在扣第一颗，其实它整个会变成有点像小罩衫，然后卷边连这个地方都有做卷边，灰色很气质，它可以配得非常的优雅，它整体呢是有点做微宽松版型，所以呢看起来很修饰身形也很舒服。没错，这件它就是做那种 SML 都可以穿，然后它不会过于紧。